蔡徐坤KUN 2023 Mini World Tour 巡回演唱会首场中国澳门站于6月3日震撼开唱，全场爆满，座无虚席，阔别已久的浪漫之约，由音乐指引我们再度重聚。所有关于蔡徐坤炙热澎湃的现场舞台，动听出圈的原创音乐，前卫摩登的时尚造型，独具个性的潮流风尚，近在咫尺的现场互动，尽数在当晚上演。此次的全新巡演更是他看似音乐美学的再度升级，上极尽震撼的视听盛宴肆意燃动，尽情享受这场潮酷与先锋并存的音乐狂欢。演出自开场便牢牢抓住了每位歌迷朋友的心，巨大的流光幕布并行从舞台上空垂下，首发的先导概念片神秘又高级，冲击着现场观众的感官视觉。当迷宫降临，蔡徐坤 I will find you 的话语响起，一段华丽的灯光秀后，蔡徐坤也由升降台重磅登场，四散飞舞的烟花也奠定了开场的浪漫基调。随着第一声音乐响起，全场就爆发出极度热烈的欢呼声，一首全新编曲的现象 Phenomenon 拉开了整场演出的序幕。音乐剧及电影配乐般柔和的电子曲风，配上燃漫感十足的乐队编排，让歌曲如暴风骤雨般强势袭来。后续更接连献唱了态度满满的标签 Lo-Fi 风格的 Number Decades， 温柔浅浅的情人，迷幻慵懒的感受他奇力怪诞的外等国民度极高的原唱出圈大作。整场演出高潮不断，此起彼伏，特别是让全新设计的舞蹈 solo 令人瞩目。蔡徐坤以他张力十足的舞蹈和流畅的身姿与舞台的置景和灯光交相辉映，展现出他舞台王者般的独特风范，让人仿佛置身于时尚潮流的神秘派对，令人陶醉其中。现场演绎的每一首歌曲都进行了特别的设计，不管是编曲和编舞，或是置景和妆造，种种方面均融入创意巧思，个性鲜明的看似舞台每次都能给观众带来完全不同的全新惊喜。现场的爵士管乐更是成为演唱会当晚的一个亮点，蔡徐坤与乐队的完美配合令人赞叹，现场的演奏更为他的音乐丰富了层次和质感，萨克斯、小号等管乐的独特音色和精湛的演奏技巧为歌曲注入了别样的韵味，优雅的旋律和丰富音色营造出浓厚的爵士氛围，与蔡徐坤的声线和表演完美融合，这种现场演奏的实时互动为观众带来了难忘的音乐体验，展示出蔡徐坤出众的音乐才华和舞台魅力。除了音乐和舞台让人叹为观止之外，蔡徐坤的演唱会造型也是精彩纷呈，量身定制的六套服装充满了创意和个人色彩，修康一些定制的金属机甲臂膀造型充满了未来感的先锋视觉，搭配摇滚与诗意并存的 M Demola Mister 设计的黑色西装，极具异时空的超显示氛围瞬间拿捏。Ronald Winter Camp 的高级定制使用了大量的真丝薄纱堆叠，诠释出粗犷与优雅的冲突感。Mugger 特别定制的这件手工镶嵌刺嵌镜片的水波纹西装，更是梦回2021巡演北京站，牢牢抓住所有观众的眼球，牵动了所有乐迷的思绪。还有 Tom Brown 首次为国内男艺人定制的淡灰色长西装，配以白色衬衫和黑色皮鞋，完成全身搭配，自然放松地传达出穿着者自身的时髦感。XNO 一定制的短款粉色西装拼接白衬衫也极具辨识度，演绎刚柔并济的反刻板印象美学。UL Bottle Fretty 定制的重工亮片撞色西装，纹理质感明显，在光影下更强化了视觉感官的刺激，细节感拉满。这些量身定制的造型和舞台设计相互呼应，共同营造出一个又一个鲜活有力的视觉画面，更是丰富了蔡徐坤对舞台表演和音乐理念的独特诠释，为现场观众带来了一场无与伦比的音乐艺术盛宴。情到浓时，当然少不了全场粉丝的自发大合唱，也将演唱会推向一个又一个高潮。大合唱不仅展示了蔡徐坤音乐上的感染力和号召力，也彰显了歌迷们的团结和热情，他们用歌声和呐喊将他们内心的喜悦和激动全然表达，也在这样的合唱中共同感受音乐的力量和情感的交融，创造出一种专属于蔡徐坤和乐迷之间的感动氛围。
蔡徐坤 KUN-2023 Mini World Tour 巡回演唱会首站中国澳门只是他全新音乐旅程的第一步，中国香港和泰国曼谷站也已于日前官宣解锁，更多的场次将继续给观众带来更多的精彩和震撼。无论是他独特的音乐才华，或是潮流前卫的舞台表演，还是与歌迷们的互动，一场场盛大的演出都将成为蔡徐坤和粉丝们的难忘回忆。蔡徐坤也会继续坚持音乐道路，征服更多更大的舞台，一同见证他的成长与辉煌吧。6月17日，下站中国香港，我们不见不散。